好，大家好，我是灵魂乱问的主持人，我叫阿良。今天很开心可以邀请到我们那个南庄义消分队的干事，在我左手边这位陈立文。好，我们现在来跟他做个很随性的访问。好，我就先将麦克风交给他。来，先用一句话来介绍你自己。这是麦克风，先用一句话来介绍你自己。我先讲，我觉得你可以南庄先成立一个什么那个早安什么电台，南庄人都全部给你访问啊，我是第一个。我说早安电台，那就做这种的就可以了。对呀、但是你要被人家访问，你要先尊重人家。我在问的问题是说，用一句话来介绍你自己。刚才就被你介绍了，简单的就会紧张，第一次上电视会紧张，这又不是电视。OK。然后我就是我们看镜头，我们要习惯面对镜头。你没有像镜头很小，我就把它当西瓜这样。介绍自己啊？对啊。要从出生开始介绍吗？我是随便，你不要超，我这个访谈没有要超过5分钟。我现在第一个问题已经1分钟了。那就刚才你讲的，我就是义消干事陈立文。好，来下一个问题。好，来第二个问题，你为什么会来这里？你今天为什么会来这里？就想来的时候就来，因为今天都下雨天啊，很无聊啊。没有，刚刚你进来的时候，你说你就很无聊。对啊，很无聊。下雨天不然做什么？但你知道很无聊这件事情不能在消防队乱讲吗？你知道吗？你知道吗？不知道啊，没关系。不知者无罪。好，那第3个问题，最后一个问题就是你义消你做几年了？然后你在这几年当中，你有没有遇过印象最深刻的请勿？你义消做几年了？之前都有讲了，义消哦，快应该就满30年了。之前又在讲说，就是那个什么嘉里山顶那个救援，以前还没有 SKD 那次比较印象最深刻。几年前的事情？应该也10来年了吧？你说在嘉里山几号庄有要救援？应该是那时候杜鹃岭还不熟，是嘉里就是往杜鹃岭方向啊，就是三角点。那没有 SKD， 那你们怎么搬运？啊，就是用长背板，然后给它拉到三角点啊。所以然后嘞，因为那天是冬天啊，然后天气很冷啊，下雨嘛，然后又狂风暴雨都有，然后就为了要先在那边想说申请直升机，最后还真的有动用到直升机把它顺利救下来。他是用直升机？对啊，在嘉里山三角点对吧？对，所以那是那个印象很深刻的。嘿，那个觉得真的从事义消觉得，可是出动一次直升机要花很多钱。那个很多民脂民膏，那个就不是属于我的层级能管到。但是我们现在消防队装备都很好，我们会用 SKD， 所以后面我调来这里也有遇过，但我们之后就是用 SKD 打包，我们用人力的方式。真正常常讲，一般求助救援的有很多都是浪费那个人力的啦，就是没有需求也在。可是我们在山上能帮助他的也只有，是没错啊，就只有我。可是有很多没有灯的啦，那些很无聊的啦。你现在说的是意识清楚可以自己走，但是因为装备没有带够，有很多走到天黑，他没有带头灯，然后走不下山，爬山意识都准备不足的啦。这种就算是真的是浪费资源，因为你自己可以注意嘛，你没有注意。对啊，反正他派遣令一来，反正你们就要出门啊。但是你是受伤脚扭到那种，我们那个也是需要啦，就看情况啦。对啊，郊区有碰到也有很多的都真的是浪费警力的。好了，就这样了。用一句话来结束今天的灵魂访问第1集的访谈。灵魂乱问，对不起，灵魂乱问啊！碰到阿良的灵魂乱论。你是我见过最奇怪的警校啊！以后就可以帮你那个做一个结集哦，还有续集的啊。我可以如果没有第2集来宾，那第2集继续访问你啊。OK，谢谢。